今天又赶上第一锅饭了，阿姨还在干饭。阿姨好。阿姨看到我，脸色瞬间就变了，可能这就是干饭人的魅力。这是米饭，我要个玉米，拿个鱼。阿姨给你挑一块没刺的。鱼不都有刺吗？那个字多字少的问题啊。一不小心暴露没文化的样子。那边有字多。哎，评论上好多人说您是不是我妈？真是亲妈该多好，天天就不愁吃了。白菜。你对我的女儿你亏了。我觉得阿姨亏了，我可能会吃垮她。搞一个这个，然后再搞一个鸡腿吧。17块钱。哎，好嘞。Hello， 各位，今天这一顿花了我17块钱。最近总有宝私信我，每天看我都馋坏了，看我这么能吃，到底是怎么赚钱的呀？我之前就有说过，我有自己的小副业呀，拍摄小视频、剪辑、配音都有在做，特别是配音门槛最低，能够清晰表达就可以。像我初级水平就可以接到短视频文案或者有声书，每天花2个小时，用1副耳麦就可以轻松完成。一般都是按字数日结，短视频100字10几到20不等，有声书的时薪100到200不等。教程链接我就放在评论区了，感兴趣的可以戳进去看看哟。其实很多时候不是缺少天赋，而是缺少学习渠道和迈开第一步的勇气。特别是私信我的各位宝，欢迎跟我一起打卡学习，一起挣钱哦！